是未来。然后其实在一开始我在受到好伴推荐说要来焦点分享的时候，其实我并没有想到跨领域这个名词啊，因为很少人会没事为自己的真心下一个注释，就是用个心字才行。然后刚好有一次就是在工作的时候遇到了一个算是领域的前辈吧，在谈到跨领域的时候，就是说其实这个想法是没有。那我的跨领域跟那个四工刚好相反，它是从网页设计跟平面跨到它的这个业务的范围。那我是从理工的背景跨到梦想的这个设计的。好，那其实跨领域这个领域，其实我相信在很多一些专业的报章杂志啊，或者是说业界很厉害的人会提到说，跨领域是它重要性在哪里跟。跨领域需要兼备的特质，那我今天主要要针对跨领域学习的心态去分享。大家听到我这样子，因为现在声音大，这样听得到吗 ？OK OK， 好，好，那我刚刚要讲一遍吗？应该不用吧。我今天主要分享的是你跨领域的心态是怎么样的，然后怎么对跨领域遇到的挫折或者是一些困境。那在介绍我的经历之前，我想要稍微介绍一下我的父母，因为我相信一个人的特质有很大部分是受到我的父母的影响。那我在工作领域这一块，其实受到我爸的影响很深。那其实我爸可以用一个名词来形容他，就是他就是一个第一届的年轻。对，那他本身是一个很厉害的老师，但他拥有很多广泛的兴趣，比如说。他在国高中的时候，常常会代表班上去参加绘画比赛啊，或者什么。然后，甚至他在中午八的时候，他会写一个行诗。然后，他没有讲到，我在自我介绍中他也说，他小时候就是会，因为在我小时候的时候，他也喜欢拍照。所以，在这样子的环境中，常常会有这样子的爸爸。所以，我会觉得说，拥有广泛的兴趣这件事情是很正常。你要对任何你觉得有兴趣的事情感到排斥，你会去多放一些东西。那像刚刚那个人讲到说，我是一个多才多艺的孩子。那其实我是多才多艺，就是多才吗？常常有人说我是一个多才多艺，但是我不觉得说我是一个在各领域都很有天分的，我只是对各种有兴趣的事物，我会去探讨，多去尝试一些。那这是我爸爸带给我的一些影响。然后可是即使我爸爸有这样的特质，跟我也受到他这样的影响，有一些广泛接触于对的前方的转化，但是他们上一辈的经验会觉得说他们不希望我们跟他一样说当一个体育老师，因为他当体育老师也是兴趣，而变成说比较收入比较不好，他不希望说我们能够有一个好的收入，就比如赚大钱的公司做能赚钱的工作。所以他们在我从小的时候就很希望我去做一个按部就班的职业，比如说高中的时候就读了那时候的彰化第一志愿，然后读了选了二类组，然后大学就读了理工的电子系，然后一步一步的就准备要出社会。那我在这样的安排下，其实有蛮多的痛苦跟挣扎，因为其实我个人的兴趣其实很明显，就是小时候喜欢画图啊，喜欢当漫画家，然后长大喜欢做的设计。那当然在这样子自己安排下，我自己做了很多的挣扎，因为我也知道说某种程度上他们讲的是对的，因为毕竟还是要考虑到未来的生活还是什么。然后，但是我一方面又想说，那如果我真的照他们的安排去走，说真的作为一个背景薪水，那我未来人生会不会影响，会不会后悔？那就这样，一直到大四的时候，我听到了这句话，我觉得这句话对我影响很深啊，我希望可以在这边分享给大家。那这句话就是说，你想象一下十年后的他会是个什么样子的人？那现在你跟十年后的你比较起来，你现在缺了什么特质？那我觉得这件事是一个很励志的一句话，就是你其实可以帮助你去设立一个目标，就是说有时候其实你不知道你的梦想的目标是什么，但是你去想象一下十年后
其实那个特质就在那边，你需要做的事跟你缺了什么东西，那你可以很快速的就意识了，那甚至也不会，这句话也会让你说不会那么焦躁的想要赶快去做一些你现在没有做的事，因为其实你已经为自己设了一个时辰，就是十年后，你有十年时间可以好好的去安排，去规划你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好，那我就接触到因为这句话好好去想一下，那时候我十年后，应该那时候我大概是22、23岁，所以那时候十年后大概是我33、34的时候。那时候我想象一下，我应该是一个中年大叔，对，虽然跟现在也差不了多少，现在已经30岁。然后那时候的人应该会开着一些设计工作室，然后只要是跟设计有关的，都可以来找我，不管是平面设计啊，或者是网页，甚至开影片，我都可以帮你解决。然后那时候因为我在那时候23、34岁的时候，刚好我接触到底片设计，所以我希望我十年后你可以继续拿着底片去拍照，你不要受到一些输入的影响。然后其实对于这些目标，我觉得我目前的阶段，我大概达成了一半。对，其实这件事我都有慢慢的在去做。那因为诚如我刚刚讲的，其实我本身是学电子，对，那其实我要达成的目标，我必须一定要舍弃我现在原本做的事情，去跨领域，去做到我完全不熟悉的地方。那其实这段期间是蛮需要勇气，我也做了很多努力去做的样子。对，那我出社会之后呢，因为我不是设计相关的毕业，所以我就基本上有人要用的，只要跟设计有稍微接到边的，我都去做。然后这期间我就做了，一开始是做那个婚纱的修片跟美编设计，然后甚至我还做过那个潮衣的设计师。对，然后之后我就慢慢真的进入了到了那个设计里面去做了广告公司的设计，然后这时候我就终于进入到设计的领域。当然这中间有很多困难，然后慢慢的我也渐渐的站稳脚步，然后再后来一次工作上挑战，我就接触到了网页设计这一块。那这网页设计这一块，其实当下我是因为我并不会觉得说我从设计纯设计平面那些画到要写程式这一块是一个非常困难，可能很多平面设计会觉得说这是一个蛮大的挑战，但是因为就我之前的经验来讲，我觉得我已经有一次从理工跨到设计的经验了。那加上因为其实那时候我理工在大学的时候是有稍微接触到一些程式的基本知识，那加上我之后自己进修也有学到一些能力，所以我就很自然而然的接受这次挑战，那我就跨了第二次领域，从单纯平面跨到网页设计，写了比较一些深的，像是基本的 HTML、CSS， 甚至写到比较深的 JavaScript 都有去学。那这是我目前为止，我现在还在努力做的一些事情。那就刚刚讲的，其实你在跨领域的时候会遇到很多挫折，像我在到。因为我本身其实就我刚讲，我不是设计科出来的，所以我在广告设计业的时候，我遇到了很多挫折，像客户不喜欢你的东西啊，老板会觉得说，你这个东西你不行，对吗？当然会遇到很多挫折，但是这时候就要做很多自己的调试，比如说你知道你被骂了，客户不满意你的东西，就代表你现在有很多可以努力的空间。那你可以借由这个挫折的过程，认清你自己还缺了什么东西，你要去做哪些努力。那当你跨越之后呢？其实你跨越一次，那在遇到第二次挑战，其实你就很有自信，可以去继续做这件事情。那其实我在前阵子参加玉川市集的志工的时候，我遇到一个年轻人，他也在才大一、大二的地方，然后其实他多少有遇到跟我一样的问题，就是说。他觉得自己选错科系，他现在读的科系不是他自己想要做的。然后这时候我就很努力去想一下说，其实我的经验跟他有点像，但是我会不会后悔我读了电子系？其实我觉得不会，因为经过这些我职场的一些经验之后，我会发现，
其实你现在的一些困境，你现在学，即便你觉得跟你想要做的东西没有关联，但是你只要坚持着自己想要做的事情，然后一步步去努力，你现在遇到困境，一些你学到的东西你觉得没有用，它将来都会以另一种方式回归到你的工作上面。就像我从平面设计跨到网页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困难，是因为我之前刚刚讲的一些经验，对，那甚至是我一些思维方式，跨到网页的时候，其实我是觉得有点小小的往后转换，对吧？好，那我觉得啦，其实目前我的经验，我就觉得说，总有一个人做一件事，可以成为你的导师。那就我今天说，不管是一个不懂设计的老板，或者是很懂设计的一个主管，或者是一个不关心你的前辈，或者是很有耐心带你的前辈，他们都会以不同的方式让你去学习到。就我刚刚举的就是不懂设计的老板跟懂设计的老板，其实他们是一个很相反的例子，但是他们都可以让你在这块领域学到很多东西。那我觉得就坚持自己想要做的事情，最好的是那跨领域。不是目的，而是过程。那这句话，其实我们刚刚好像已经有讲到了，就是你不要为了跨领域而去跨领域，而是说你要去看你要变成一个什么人，那你缺了什么东西，你要去在乎它，你缺了这些东西是不是在不同的领域？对，那你在这样的目的下，那在这样的目的下，你就会去做到跨领域的过程。那我觉得。既然这是焦点嘛，那我会希望说，有不管是在座各位，或者是有机会在网上看到这段影片的人，他们或许会遇到跟我一样的困难，就是说，我觉得我现在学的东西跟我要做的是不一样的。那我会希望说，你激励他，然后把这个态度转化成不只是不管是面对工作或者是生活，它都是一个很好的目标。谢谢大家。